我现在在鹤岗，今天我们要从鹤岗坐船去俄罗斯。这条江啊，就是黑龙江，岸对面呢就是俄罗斯。现在咱们去口岸那边坐船。大家呢，如果想来呀，可以从鹤岗火车站门口坐29路公交车，然后就可以直接到这个口岸门口。我现在已经到了口岸这边啊，里面不让拍视频，一会儿我到船上再给大家拍。在这个口岸对面啊，有一个中俄互贸市场，里面呢有一些俄罗斯的巧克力啊、蜂蜜之类的。大家来这边的时候啊，可以去里面逛逛。Later， 现在是9点半啊，我们的船10点出发。现在整个休息大厅啊，就我一个人，也就是这班船呢，只有我一个人出境。现在我们的船已经出发了，带大家看一下这个船是什么样的。这个船呢，一共有3层，第3层是一个大平台。咱们现在下楼，这边呢就是游客待的地方，今天就我一个人。这边还有一个厕所。这个呢就是船票，很多朋友关心这个船的价格，今天给大家说一下，人民币呢是130，卢布呢就是1500。其实从我们这边啊到对面很近，对面那个地方呢就是俄罗斯的口岸，这边就是我们的名山镇。我感觉啊也就几百米的距离，这个130的船票呢真是不便宜。刚才我看到那边有几个游艇。这个黑龙江呢，其实就是俄罗斯和咱们的界河，一人占一半。但是咱们现在和俄罗斯的关系比较好，像这个游艇啊，它不靠岸，基本上是没问题的。那边还有几个人在钓鱼。上次我来的时候啊，还碰到了几个在俄罗斯种地的大哥。俄罗斯那边像咱们对面呢，包地是非常便宜啊，咱们这边都是按亩，1亩地可能都要几百上千啊。但是俄罗斯那边是按公顷，1公顷呢也就700-800块钱。我才发现今天这艘船啊，连货都没有。就相当于130只拉我一个人啊，我这属于是包船。现在我发现一个很蛋疼的问题啊，就是我之前买的俄罗斯电话卡啊，它已经过期了。本来我以为我买的是30天呢，实际上这个只有3天啊，我3天30多块钱，有点贵。现在咱们到对岸可能就没有网了，我现在只能祈祷对面啊有卖电话卡的。但是据我所知呢，对面这个小镇是非常的小，趁着现在还有网，我把几句关键的俄语都给截图了，到时候这个软件要用不了，咱们就直接给大家看截图。咱们现在下船啊，整个船上就我一个人，都不用排队。Later， 哎呀，我现在从海关出来了，这边体验非常好啊。像去俄罗斯需要写一个小白条，然后我也不太懂俄语，最后呢是这边的海关小姐姐帮我填的。你要是我填啊，估计得填个10分钟，但人家1分钟就填完了。检查也非常的松，像我的行李呢都没有过安检，他只是打开看了一下。这边的俄罗斯大哥非常的热情，我刚才就问了一下我去哪办张电话卡，这位大哥现在要送我过去。我发现这边可能是因为是边境的原因啊，这边的人啊基本上都会用汉语说你好。俄罗斯呢对中国人啊还是很热情的。这家店好像是卖手机的。哦，这个是中国的小米。哇，这小狗长得好像狼啊！哎呀，电话卡没有办成功。我发现这个俄罗斯确实比东南亚这个旅游是费劲啊，它的语言他们英语完全就沟通不了。俄语呢我也不会。刚才我买电话卡，我把我的护照包括那个俄罗斯给的小白条给他，然后他的意思是我少个东西，但是我也不知道我少什么东西。然后我给他说我在海关那边去给我这2样，那他说就办不了。现在没有电话卡，我们这边还是个小镇，所以我现在准备下午坐船回去了。咱们就到对面之后从黑河走，黑河那边听说有很多旅行社，包括那边是个大口岸。我在咱们中国把电话卡给搞定了，不然这个真的在俄罗斯寸步难行啊！你要没有网，那翻译软件都用不了。在这待了一中午啊，我刚刚才发现啊，人虽然比咱们那边少很多，但是他的小孩和年轻人很多，而我们对面呢基本上很少有年轻人了。中午先吃个饭。我从对面买了包俄罗斯蛋糕点心啊。你说他们这边冬天和鹤岗一样冷，甚至说比鹤岗还要冷，他们冬天会不会去海南或者泰国、越南去过冬呢？像咱们对面名山这样有1500多个人，而俄罗斯这边的人相对少一些啊。我估摸着这个镇啊，差不多也就几百人。这个镇呢是隶属于俄罗斯的比罗比丹市，比罗比丹市是俄罗斯唯一一个犹太自治州。这里的犹太人非常多，据说呢是除了以色列以外啊，全世界犹太人聚集最多的地方。在这个小镇上住一晚要3500卢布，差不多就合300块钱。在咱们对面的名山这样住一晚上只要50块钱，而且还是个标间。因为没有办到俄罗斯电话卡，所以呢我准备下午就回鹤岗了。然后咱们从鹤岗去黑河，从黑河那边去俄罗斯。在黑河呢办电话卡就方便了，而且黑河对面呢也是一个俄罗斯挺大的城市。
咱们叫海蓝炮。OK， 我们下期视频见。